今天是我家做大酱的第18天了，俺奶今天能发吗？今天肯定得发呀，18肯定得发，哎呀发的哭嚓哭嚓，哭嚓哭嚓，打开看看怎么样了？瞅瞅吧，发。哎呀，这不发的是吧？那发了。这真发起哭嚓哭嚓是吧？那真哭嚓哭嚓了。这家鼓的是吧？那发了。酱发了之后啊，上边就干了。那酱油啊，它融化到酱里去了就，底上就干了。这酱今天才刚见发，等到明天呢，这骨盖到这嘎就得。啊，还能裹？哎呀，毕竟得发好几天呢得。哎呀，是不是？啊，真漂亮。我打你看看瞅瞅。哎呦，还冒泡了，是不是？这边全裂开了，你看。呐，我都没往那打呢，它个儿就鼓开了。明天是不是得更能大发了？那指定的呀，这才今儿才开酱发，这是。刚开始。对呀，明天还得发，后天比这发还得好。啊，这酱味儿出来了，是不是酱香味儿？那出来了。酱香味儿太浓了，我真想拿着大葱啊、黄瓜蘸着刀来蘸着吃，可惜它不过月才不能吃啊，不过月不能吃，不能吃，吃了把酱吃坏了。好像跟以前冻劲是有点不一样了哈。以前的冻是闷声闷气儿的，现在是空声气儿，你听没听着？今天天真好呢，这天儿也给力了，给力了。网友们呐，这回你可吃点好大酱吧，这酱啊真香啊！哎呀呵，你回家你是包饺子吃啊，你是炖鱼啊，你都高点，可香了。打饭包啥的哈，打大饭包你捧着吃，搞点香菜，搞点葱，吃没盖的了。哎呀，老没盖子了，这沫子，哎呦天，撇吧，拿碗去。好的，这黄沫，这沫能吃吗？奶？你看你刚才一杀，它也是结实，它也是酱。这回绝对不是黑沫了啊，黄沫翻身了，翻身了，大酱翻身了，终于在大酱上打一批胜仗。这是，咱俩下不打了，不打了，明天再打。完了我们明天再看，明天呢鼓一层大概像蘑菇似的鼓，还跟大蘑菇似的。我把这点沫撇出去得了。行，今天发了这缸，奶奶打算就是给家人们了，然后这缸的话就留着我家自己家吃了。对呀，咱好必须得给你。看看这个怎么样了？看看这怎么样？看看。哎呀，这有点黑呀，奶。黑，井上还一些酱油，这才8天呢。都第8天，那缸酱要比这缸酱强。咋样？是不是也黄了？这缸酱不赶那缸酱，不赶那缸酱，它天儿没到那天呢。我总感觉一到咱家的酱，怎么就黑呢？谁知道到网友它就好了，咋的？朋友们应该都能看出区别了哈。这缸酱的话，它就发黑；那缸酱它就黄。同样的酱块，同样的手法做，它就是不一样。对，同样的呼法。也搞不懂。这缸酱啊，还有12天就满月了。到13天，咱们大伙就开始吃酱了。开始吃酱了。那开始吃酱了。打完了。打完了，盖上了，明天再打。好的。我奶又开始重复她的每天的工作了，翻蛋。哎呀，看看温度表多少度？行，看看啊。现在是36度7，不够吧呢？这也行。温度真不够。温度低不低呀？低。几度啊？现在要再高一比大，高40搁5上啊。再加1档。温度有点不够，使眼皮贴呀。对，你要试鸡蛋的温度，使眼皮就烫挺，它就是热大劲儿了。要是说的稍微热点，你贴贴，拿住了。贴贴。温的秃有点。稍微有点凉是吧？你看看我这个神器嘛。哎呀妈，自动翻蛋。搁这整几个大鹅蛋呢？我勾老婶他家的，然后拿的。咋这么白呢？他让鹅下真干净。我刷了。哎呀妈，你洗了？呐，不好。你洗了能好吗？能出吗？妈，这个。谁知道？妈，这小鸡蛋，行，搁里捂去吧。你这自动翻蛋的。它这个底下就是用那个水，然后一蒸，它就妥了。是吗？哎呀妈，那水蒸不蒸熟了不得吗？蒸啥熟了？谁告诉你这么整？你在哪儿学来的呀？我这个是科学孵蛋。哎呀妈，我可没看你这么整。那像你那样整了那个搁炕上，然后支大被窝。我这刚大被窝，它温度好啊。